个是交通大学的林志杰教授，林老师，是非常优秀的老师，他也是留美，杜克大学的博士，那么他曾经得到交通大学的杰出教学奖，那么他也是很多的公益活动，包括是其实南美贵的活动等等。那他今天要谈的问题是非常对交易这个分析，其实我们对赵老师刚刚讲的是有若干的观点，但是他切入的面向是不同的，我们大家也给予他是一个掌声。好，谢谢李律师。各位同学大家午安。好，那个很荣幸有机会能够来对非常规交易罪跟背信罪做一个演讲啊。那么在开始我今天演讲之前呢，我想先跟各位分享两点。第一，参加辩论赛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啊。我自己是北语的新生杯的最佳辩师，也是台大新生杯的冠军啊。我辩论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了，可是我仍然记得，这个是作为一个正在学习的年轻学子去接触各个议题非常好的老师。那么即使到现在我在交大上课，不管是上比较专业的法律课程或者上通识课，我都会很要求学生就一个题目的正反来做陈述。为什么呢？因为站在不同的立场思考是一个法律人最基本的要件。也就是说，其实你的 client 是来自四面八方，你要 defend 的立场可能是非常不一样的。有一天你甚至跳脱了为你 client 辩护的情况，而到了一个你要做 policy maker，也就是你成为社会的领导人的时候，你更应该要这个不可以偏移，应该要全面兼顾。所以不同立场的人的想法，为什么别人会有这样子的意见？那么是不是因为法律在移植的过程里面有了不同的解释？这一些都是我们作为法律人必须要能够去理解的。所以辩论确实是一种非常重要的学习方法。但是同样的，辩论也有时候是一个学习的障碍。就是说，如果你非常执着于这个辩论最后的输赢的时候，在我小时候有一位非常有名的时尚全能的选手，那么他是撑杆跳之王啊。但是有一次他在撑杆跳的时候呢，他撑的杆子打到了他要越过的杆，所以他就输了。那一次导致全国大沮丧哈。本来我们认为他应该是会赢的。我常常看那一幕的时候，我就反复的回想起辩论。辩论就像那个撑杆的那个杆子。当你要越过去的时候，你要记得一件事，你要把你撑着的东西推开来，不然它就会打到你本来要越过的目标。了解老师的意思。所以到后来，你要利用辩论，而不是执着于输赢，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啊。法律人要有一个非常开阔的胸襟，那么更重要的是，你要能够接触社会各种不同的议题。我们常常听到别人对法律人有所批评，那么我们应该自我反省，是不是真的我们在整个教育的过程里面比较欠缺这样的东西？确然如此。比如说我们今天的题目，我们今天的题目其实谈的是背信，谈的是企业，谈的是刑法。但是你可以看到，台湾的整体法学教育的方式其实是一个非常严重阻碍跨领域整合研究的一种教育体系。比如说当你要考研究所的时候，他立刻把你分成六组，对不对？然后民法组的同学只能写民法题目，断断不可能写到刑法。如果有一天你在处理一个诉讼案件，你的当事人来了，跟你讲说某律师这个案件就委托你了，你说抱歉，我要把这个案件分成六大部分，这里面有国际法、民法、刑法、诉讼法 and 公法，好，所以你税的部分我会请 A 律师处理，那民法的部分我请 B 律师处理，刑法的部分我请 C 律师处理，你觉得当事人会鸟你吗？并不会，对不对？所以其实目前的教育方式是背离整个实务跟案件整个在运行的状况，那当然他教育出来的法律人就会非常的奇怪啊。所以怎么办呢？好，在如果本身他的学校教育状态是这样，在交大科法所。我们并没有分组，我不分组的很大的理由就是因为它会阻碍学生的跨领域整合。其实最好的方式应该是鼓励学生要找共同指导。所以比如说像非常规教育罪这样的题目，它很简单，就是非要找一个公司法或财经法的老师，最好再搭一个刑法的老师，他可以从不同的观点来看这个题目。所以你可以看到主办单位的用心，他今天在排议题的时候是非常用心的。那我觉得非常的高兴能够有这个机会能够来分享一下我这几年研究的心得。各位可能刚刚看到我手边拿这本书，其实这本书是我的上册，因为它实在太厚，后来就是没办法，只能先出一本，这是财经正义的刑法观点。那么另外一本是今年出的性别正义的刑法观点。那么这几年我在台湾主要做的研究就是这两块，一块是财经正义，一块是性别正义。那么很多同
同学会说，哎，老师你跨的领域会不会有点广啊？性别跟财经有共通的关联性，其实是有的，跟我们今天的题目有关系。这两个主题同时都涉及一个非常重要的核心，就是 power。 它其实是 power 的 abuse， power 的 structure。 那我个人这么久以来，我投入职场，投入教学，我之前曾经当过4年多的律师，后来才决定要出国读书，因为考公费出去留学。我心里面有一个很大的感慨，就是说我认为在这个社会上应该要做到一件事。大家看过蜘蛛人吗？蜘蛛人的 uncle 要过世前跟他说什么？跟他说你有一种特异功能，你可以变成蜘蛛人，所以你的能力越大，你的什么责任越大。我觉得这8个字其实是我这一个人这一生的座右铭。就是说作为一个社会上，当然它会有阶级存在，我们不可想象一个社会是没有贫富差距阶级的。但是倘若你是出生在比较富裕的阶级，或你经过自我的奋斗有了比较多的资源，那就代表你已经是一个能力较大的人，所以你应该怎么样？责任较大。也就是说我们必须透过教育才有可能来达到阶级的翻转。所以有些东西固然企业它有它的利益的追求，所以到底企业存在的价值是什么？我想各位公司法跟郑教华老师在刚开始都一定会跟你讨论，到底是应该最大化股东的利益呢，还是要善尽社会的责任？这是有争议的，因为企业会告诉你说，我又不是 charity， 对不对？如果你要善尽这个社会的责任，你参加慈济功德会不是挺好的啦？好，那为什么要来当我的股东呢？好，那既然要当我的股东，我作为经营者 maximum 股东最大的利益，这就是我的责任啊，其他事情我不管。好，所以当然这是有争议的。但是如果就我们刚才讲的，这是一个很起码的伦理道德层次的概念，姑且不论法律，你本身如果拥有比较大的能力，你就应该要尽比较大的责任，这应该是普世的价值。所以其实不管在性别的领域，或者是在我们今天讲的财经领域，我们其实都可以看到类似的情况。比如说我们来谈背心，我想请问各位，你觉得公务员图利或者是贪污是不是一种背信的行为？他背了谁的信？他背了人民的托付。你有没有看到，如果一旦发生这个贪腐的弊案，那报上就会说辜负全民的托付，对不对？好，所以其实背信罪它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罪。我自从开始投入背信罪的研究以后，就沉迷其中而不可自拔，好，完全变成 addiction 哈。因为它跟一般的很多犯罪是不一样的。我们来看一般的财产法益的犯罪，比如说窃盗罪。窃盗罪是什么情况？我没有经过你的同意，我把你的东西在你的占有持领之下移过来，由我来支配，对不对？好，什么叫侵占？侵占是东西本来在我这里，我就不还你了。所以这两个东西其实都没有经过你同意，对不对？其实都是不愿意的，所以才会造成犯罪嘛，啊，违背你的意思。你如果愿意送我，那就是赠与了，他们就主权构成要件了。那么再来诈欺，诈欺是什么意思？我用诈欺，我是取得你的同意的，但是你同意是什么？被我骗。你要是知道真相，你就不会同意，对不对？所以诈欺其实有两个很重要的概念，第一个是事情本来不是这样，但你告诉我这样；另外一个是事情本来是这样，但你没说。所以你可以看财报故事，其实这两种情况都有可能，一个是明明不是这样，结果你把它弄得很漂亮，对不对？第二个是什么？在明明有赔钱，可是你不怎么样，不呈现给我，所以这两个都有可能是诈欺。所以如果你知道，你就根本不会答应。但是你看到背信，那是一个多么奇特的犯罪。背信是什么？背信是我很信任你，我跟你之间已经成立了一个非常非常亲密紧密的信托关系，而且我还把本来我可以做的一些权利授权给你，委任你去帮我做，结果最后你背叛。没错，背信罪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我情感受伤。诈欺有类似的感觉，可是诈欺是因为我接受到错误的讯息，那背信是我全心全意的信赖你，我相信你是值得我托付的人，但最后你竟然不值得我托付。所以当然婚姻关系里面可能会有背信的状况，好等等。所以背信其实你到后来你会发现，它保护的法益真的这么单纯的只是财产法益吗？所以这个是我们可以讨论的其他的问题。所以其实，美国有一本书我觉得非常的好看，好，但是这几年我在讲财经或白领犯罪的时候常常推荐各位同学或者是听众看的书，它叫做 Trusted Criminal，
被信任的犯罪人。我觉得这句话真是经典，好，一语中的。一般的 criminal 你会信赖他吗？不可能啊！你跟他之间其实是一个社会关系的破损，比如说他偷了你的东西，他伤害了你的身体，对不对？好，或者是他侵害了你的隐私，所以你跟他之间避之唯恐不及。但是这样的 criminal 他是很特别的，他是受到社会信赖的。所以这一群人如果按照我们的概念，等者等之，不等者不等之，其实这一群人在程序里面理论上应该要对他给予不同样子的程序。因为你如果用一般对待普通犯罪人的情况去打击财经或白领犯罪是不会有效的。举一个例子来讲，我们先来看看财经跟白领，比如说一般的犯罪人，像在美国，各位如果知道美国法跟台湾法的差异，就知道说美国的被告其实是可以不必有任何陈述跟出庭的。一旦他出庭，他就是作为证人，所以他具有忠实的这个忠实的诚实的陈述的一个义务。一般的犯罪人，律师在评估以后，他会告诉你说，我建议你还是不要出庭好，因为你一看起来出庭，陪审团一看到你的样子，可能不见得会喜欢你，不会相信你讲的话。所以有很多，比如说暴力犯啊、抢劫犯啊，可能他就会选择我全权委任律师去做，我自己就不出庭。但你会发现，非常多的白领犯罪，他是选择出庭。为什么他选择出庭？开玩笑，他对法人、投资人都可以侃侃而谈，你觉得他说服不了股东吗？他如果能够说服你来投资他家的这个产品，买他家的东西，他会没有办法说服投资人吗？再者，比如说所有国家的量刑都是 favor 白领跟财经犯罪人，为什么？因为一般量刑准则不外乎重要的是两点，第一个是什么？对，侵害法益的程度。所以你可以看到侵害生命身体健康的绝对刑度一定比较重。第二个量刑的 factor 常常被拿出来解释的就是累犯率、再犯率。你会发现白领在这两点上可说是占尽了，因为他大部分侵害都非常抽象的法。我们曾经访谈过一位检察官说，你认为你在 defend 一般的自然犯罪，比如说性侵或者是肇逃，跟你在 defend 证券交易法的非常规交易罪的时候有什么不一样？这位检察官说非常不一样。他说如何不一样呢？他说你想想看，如果今天是砂石车撞死的人，当我今天在法庭上这个很严厉的控诉说，这个司机呢实在太不应该了，造成两个家庭呢支离破碎，然后后面的家属就开始痛哭起来，马上就营造出一个法官觉得真的是同仇敌忾的感觉，刑就判下去了。可是他说，你看看，如果今天是财经跟白领犯罪，所谓的广大投资人是一群不知名的人，然后我在法庭上声嘶力竭的说，这个行为非常的严重，严重的侵害市场交易秩序公平，用市场交易秩序公平。严重的侵害广大投资人知的权利。什么叫广大投资人知的权利？那法官听起来非常无感啊。好，然后又看到这个被告一表人才，衣冠楚楚的大老板，只要他后面负担无数的员工的家庭，对不对？好，如果把他一旦羁押，股价下跌，又处罚到无辜的投资人啊，在思索之下，算了。所以美国有一句话，他说有的企业啊是 too big to fail, too big to jail。所以这样子的话，你觉得这个社会公平？倘若我们是以为最后实现正义的，那到最后他还是有考量很多其他的因素的时候，那我们刚刚讲的能力越大责任越大，这一点是不是有在法律被落实？所以白领犯罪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 topic。 那么我大概从2007年、2008年开始进入白领犯罪的研究。那么大家也不要妄自菲薄，虽然它是一个进入门槛比较高的研究，可是它的蓝海无限。各位应该知道目前律师市场非常饱和，但是我们在国内能够打证券交易法好这个财经案件的律师其实都是非常寡占的市场。好，如果各位有兴趣可以请教一下李律师就知道，你看来看去都是差不多同样的人在做，表示各位未来你要进入这一块，如果你有意愿，你好好早一点开始，其实是这个希望无穷的。那么这一块的这个研究呢，一方面你要有跨领域整合的能力，二方面你必须与时俱进。也就是说，当你在接触一个案件的时候，其实你就在了解一个产品。你的当事人不会只来自于这个报业或者是恋爱，他可能是3C高科技，他可能今天是这个网络，对不对？他可能是金融服务业，所以每一个产业都有可能有它不一样的法律语句。所以其实各位就是现在要养成阅读的习惯。我从大学开始的一个月，一定阅读10本法律
每一周一定阅读5本以上法律以外的期刊，到现在为止都是这样。我很忙哦，我是一个副教授，我是学院的副院长，我是一个7岁小孩的妈妈，然后我自己还有生的压力，还有教课。但是如果我可以做到这样，我想不清楚全职的学生是为什么不能做到这样。那我在最后再进入我后面要讲的东西的一点，就是跟我一样好好读书，这也是我跟我学生讲的。我讲真的，以各位在台湾目前所交的学费，根本不配坐在这里上课，应该全部去坐在操场上才对。你们缴这么低廉的学费，这么低的学分费，享受这么 luxury 的这个空间，然后水电，然后老师这样投入的上课，其实是纳税人在支撑各位。每一个人进来念大学，纳税人都支撑你们非常多的资源。所以套用回来刚刚的八个字，能力越大责任越大。你们享有这么多纳税人的资源，纳税人把钱信托在你们身上，如果各位不好好读书，各位也犯了背信罪，知道吗？你比贪污犯还可恶，你贪的钱不比贪污犯少。如果人家拿2万块就要去坐牢，你不好好读书，你贪污的钱恐怕不止这个数。所以每一天都要跟自己讲，我是受国家跟纳税人栽培的人。我今天能够念大学是一个奢侈的事。本来一个人成人20岁就应该去工作了，而我竟然还可以坐在这边，然后去有这样子的一个机构跟基金会为我们来准备一个辩论题目，让我们可以多重的学习，请到老师，老师在假日的时候从各个全国不同的地方来跟各位演讲，请大家要珍惜。我这样讲完会没有人要敢来考交大科法系，好吗？这是事实，我真的是很凶的老师。所以简单讲，其实白领跟财经犯罪的审判侦查都有它跟一般自然犯罪非常不同的地方。比如说在整个公司的结构里面，你会发现如果你未来是一个律师，你一定会非常容易看到在高阶的企业，他所这个经理人他所讲出来的抗辩，最长的一个抗辩叫做 I don't know 抗辩，就是董事长啊，这个 CEO 啊，他就跟你说 How do I know？ 拜托，我日理万机，我这么忙，我怎么会知道有人去埋了一条暗管把废水排到后进溪呢？这怎么会是我知道的事？我当然不知道。那最基层的员工他会跟你讲什么？他说 I'm follow the order。 Come on， 我是这么一个无名小卒，我不是工程处的一个技工，那个处长叫我去我就去啦，对不对？我怎么知道这个里面的污水竟然是没有经过处理的？以我的层级我是不会知道。所以其实整个在公司里面最容易涉陷于法律风险的，既不是最高阶，也不是最低阶，中高阶主管。所以每次我在 EMBA 讲这个课的时候，全部的同学都吓得非常的紧张，因为他们就是一个在克林这个族群。所以各位也要知道，你未来会发现的像非常规交易罪或背信罪常常出现的这个族群的范围就在这里。那么台湾的问题当然是因为我刚刚讲，一方面是因为财经法跟刑法没有整合，二方面是我们在移植的时候很多东西是不完全的。比如说美国为什么可以一个这么兴盛的资本主义用这么弹性这么 favor 公司的公司法跟证券交易法制度而不担心呢？因为它后面有一个非常非常张着大口的狮子，这个狮子叫做联邦检察官。联邦检察官是一头非常恐怖的狮子，一本可口可乐的。所以各位，如果你根本不知道，如果很多的台湾的企业主以跟台湾检察官 deal 的经验去 deal 美国检察官，你只有4个字叫做必死无疑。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些面板厂业，他用对待台湾检察官的概念去 deal 美国检察官，其结果就是一塌糊涂。而熟悉这个游戏规则的如南韩的 Samsung， 他就可以在第一个时间利用美国联邦的内部吹哨者保护条款获得完全的检验，而把整个面板产业用来这个法律用来作为他在国际竞争的工具，打击他的国际竞争对手，就是台湾的面板产业。所以各位要能够理解，我们目前的困境在于台湾的法律学习非常的内向性，它非但与实务脱轨，而且完全不理解其他国家在做什么。移植的时候只有片面的移植，比如说财经法老师他可能在美国他学了财经法，可他可能不知道说之所以公司可以这么弹性，可以适用商业判断法则，是因为后面有一只张着大嘴的狮子叫做联邦检察官，他可以跟你一起做缓起诉处分跟不起诉处分。他知道你 too big to jail， 但是我不让你 jail， 我用什么？我要你解散你所有的薪酬委员会，我要把你的审计委员会也把你全部改选，然后我要你重新换一个外部的审计的会计师。这些东西都可以是联邦检察官做的缓起诉处分的内容，你能想象吗？所以他们就是
说现在叫做 prosecutor in the boardroom。其实董事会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隐形人，就是联邦的政策。如果一旦你 offend 到联邦检察官，其结果第一个可能像恩龙案里面的 Oscar Anderson 随之破产。第二种情况，即使你跟他达成处分，如果你没有好好遵守，他可以 block 你所有跟联邦的契约。当然会讲说，那大不了跟联邦做生意就好了。我告诉你，所有 block 联邦的契约有多严重。比如说可口可乐，你都不能在所有具有联邦资金的地点架设你的贩卖机。所以可口可乐敢不敢得罪联邦检察官？所以为什么美国它这样一个宽松的情况，它还是有可能让它社会保持一定程度的企业的公平性？它有其他的法制在 check and balance。台湾的刑法有没有办法像美国这样的弹性？非常困难。美国很多企业，如果一旦他犯法，犯了我们讲的，比如说非常规交易罪啊，或者是背信罪，美国也有，只是他用其他的名词。还有这也是移植的问题哈，比如说美国，它叫 security fraud， 它叫做这个证券诈欺。然后你就想说，证券诈欺是什么呢？如果去查美国，你说你要查一个条文叫 insider trading， 抱歉没有，财报不实，抱歉也没有，操纵股价，你去查它的这个证券交易法也没有，那怎么回事呢？它全部都涵盖在一个概念里，就是 security。所以它的 fraud 的概念不是诈欺，而是舞弊。这个舞弊包含了一种不真实，给予市场不真实的资讯。这个舞弊的概念就在里面，或不公平。比如说，大家都应该公平的来买股票，凭什么你先知道讯息？所以不公平。所以这个 security fraud 是一个很广的概念。在移植进来的时候，你如果翻成证券诈欺，你可能就立刻进我们的这个刑事法的这个诈欺罪。那你就说哦，美国是一个没有内线交易或者是没有管制这个操纵股价的国家，当然不是这样嘛。好，所以在整个学习的法制里面，我觉得财经法目前的问题，财经刑法在于它欠缺能够同时跨财经法跟刑法的人才。那么我个人在台北地方法院重金庭跟高院都做过两次财经案件的鉴定人。好，如果在场的哪一位同学有兴趣，你可以去问我老师，我前面可以把我的鉴定意见书给各位，或者是各位如果要去台北地院看他的那个判决，他也会有附件哈。那么在做这个鉴定，你会发现说，为什么台北地院要请鉴定人？理论上法律事项应该不能请鉴定人啊，科学事项才可以，对不对？好，非一般人所能受之。但是仲卿庭他认为说，我们的财经刑法实在是太乱了，乱到一整个呢已经跟科学差不多了哈，非一般法律人所能受之，所以他必须要请鉴定人。那这两个都是有关于这个财报不实，好，还有这个关于商会法等等的问题。所以请各位有空可以去看。那么今天我们主要要谈的是非常规交易跟背信，当然我们先把条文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在讲这个证券交易法的时候，常常会发现我们的立法委员哈，这个可能在早期就患了有这个间歇或长期的失忆症哈，他们常在立证券交易法的时候已经忘记自己立过一些条文，然后之后又来立，所以171跟174就产生了令人无法解决的纠葛问题，都完全 overlap， 根本不晓得该怎么用哈。那171条跟那个这个我们刑法的背信跟侵占也有类似的情况哈，导致各位今天就产生了很好的辩论题目哈，这个就是立法的问题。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它的构成要件是这些人，也就是说在公司上面他有经营决策权的人，以直接或间接的方式使公司为不利益之交易且不合营业常规，致公司遭受重大损害。不但要损害，还要重大，对不对？好，那到底怎么样才叫重大呢？是要衡量公司的规模的。比如说，一个1000万的公司，可能200万对他就算重大。如果有一个资本额可能2亿的公司，200万可能还放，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感觉是一个非常不明确的概念。所以也有人说，我们的非常规交易罪构成要件不明确，违反 due process of law。哈，就美国的 due process of law 其实有两个概念，一个是程序的实质正当性，一个是实质的正当性。也就是法规如果不够明确，美国是非常罪行主义罪行法定原则的国家。各位可能很震惊哈，说美国怎么会罪行法定原则？它不是一个判例法的国家吗？那是因为你没有看过美国的条文哈。比如说它的贪污罪，光可谓公务员就可以定一半也公务员，所以根本不会发生我们有什么法定公务员、受托公务员、职务公务员之争。所以其实你会发现，台湾才是判例法的国家。我们的立法其实是非常粗疏的，正因为这些粗疏，有了实务判决力补充的需求。你可以看我们的杀人，我们杀人罪的构成要件这么简单，杀人者三个字而已。你到美国任何一个州的杀人，它可以分成4级或6级，
种杀法，然后各种关系，当然我们也有啦，比如说亲属的判决条，对不对？性侵害也是一样，它可能分成四级，然后每一级级数可能刑度是1年到3年，3年到5年，5年到7年，然后行为巨细靡遗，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 dogmatic 立法的国家，美国就是里面巨细靡遗。所以你要对美国的一个法规会被搞到上诉联邦最高法院，然后说构成要件很不明确，那真的就是很不明确的，你知道吗？因为它已经有很多很多的条文，直接在条文里面就直接告诉你它的定义是什么。所以你在看的时候，你不能只看该条，你还要回去看，它往往会有一个条文叫 definition， 然后那个 definition 就会把这个里面所涉及的名词、动词、形容词什么，通通都讲得很清楚。那再来，美国的立法方式，它有可能在一个刑法的条文里，前面这个行为的主观是直接故意，后面这个行为的主观是未必故意，听得懂吗？好，他会把故意的要件直接写在条文里，比如说 ，some person knowingly to do something and recklessly to do something， 他是有可能这样的，这在台湾难以想象。第一，我们根本不会把主观要件写在分则里，对不对？我们就直接用很抽象的规定说，如果他啊这个没有写，那就一定是故意，最低要件未必故意。对不对？可是美国是可以这样的，我们就是这样子照抄人家的，我们才会有知悉说跟利用说。知道我在讲什么吗？为什么我们的证券交易法会有一个条文叫做获悉说那些交易啊，明知什么什么什么，那就是把人家美国的条文搬进来，因为美国的条文就会有 knowingly， 他就把它搬进来。如果今天他先问过刑法学者，刑法学者就会告诉你说，这是美国一般立法常态，根本没有什么 A 说 B 说，你没有念过刑法就会这样哈。所以很重要，就是说我们一般的学者你要特别注意，他可能去留学的时候他只念了一科，他可能就非常钻研这个科目，他可能完全没有去修其他的刑法刑诉，这是很大的问题，因为他自己并没有做区域整合，他没有办法窥得美国在处理这个问题时候的全貌。还有比如说预定交易抗辩，预定交易抗辩他说内线交易，对不对？然后他告诉你说没有啊，我没有内线交易啊，我固定的时间就是会买卖啊，这是我的投资理财，不然由我专员。预定交易抗辩在美国 affirmative defense， 它的举证责任是怎么处理的？检察官只要进构成要件为，如果你要阻却责任，或者是哦这个阻却违法，这是由被告要负举证责任。当然，他有提出证据责任，有说服责任，两个 level 都是不一样的。可是你如果只看财经法书，绝对不会讲到后面的举证责任。同样的，回来今天的非常规教育罪也是一样，它实体法跟程序法是交错的。比如说里面有个东西叫做商业抗辩。经营判断法则，对不对？如同刚刚邵老师已经讲，他很感谢他帮我讲了很多哈，所以有些地方我是可以跳过去的。那我们再看刑法，证券交易法171的非常规交易罪的时候，我们要拿它来跟背信罪相比较。背信罪342条说，为他人处理事务，意图为自己或第三人不法之利益或损害本人之利益而违背其任务，致生损害与本人财产或其他利益。背信罪跟刚刚我讲的，除了在跟被害人的关系上跟其他的财产法益有差别之外，它还有什么差别？第一，我们的财产法益损害有一种是属于毁损类，有一种是属于损害或图利类。毁损类就是把这东西弄坏了，致力不堪用这样。所以另外一种就是损害，比如说我有利己或者是损人的意图，对不对？然后造成那个人家全体财产的总损害。那么背信罪在这里非常非常特别的是，一般来讲我们讲的都是它造成财产法益，但是背信罪有一个东西叫做它是一种对预期利益的损失。各位只要去看，不论是实务的判决或者是学术的见解，在我国对于背信罪的概念，所谓的这个造成致生损害于本人财产或其他利益，这里的解释其他利益都被解释成如果本来本人可以预期得到的利益让他没有得到，这个也是一个背信的行为。这是跟一般财产法益的损失不太一样，一般财产法益东西就是一定要坏掉，或者是一定要被拿走，我真的是没办法用，它是一个很实际的具体的损失。那么再回去看这个非常规交易罪，你发现它两个条文有什么不一样？我国在最早的时候一直认为非常规交易罪是背信罪的特别规。好，那当然如果各位有看过我的论文的话，就会知道说我个人是不采这个见解。我表扬一下东海大学，因为我两个礼拜前突然接到东海大学老师打电话给我，然后他就跟我说，我的学生看你文章里面有两句话看不懂，然后要来问你，这样我就说那他可以自己来问我，还透过老师来问，那就表示看得很仔细，那我就觉得非常高兴，我就说可是我礼拜六就要来讲了，如果当天他们有什么问题，我欢迎他们直接来问。那表示说他其实是做了非常充分的准备。你看到这两个最不一样
妙的地方在于，第一个，背信罪有意图的要件，但是非常规教育罪并没有。意图是什么？意图是什么意思？就是我心里面有一个很大的 purpose， 有一个目的，我做这件行为是有一个目的的。但是你看，非常规教育罪并没有。所以有的学说他会跟你讲说，如果他是他的特别规定，那么背信罪所有的意图要件，你也要放到非常规教育。所以虽然他没有，你也要适用这个，而且这是限缩解释，这样子呢，罪疑为有利于被告，所以没有关系，对不对？好，我们在解释的时候，限缩解释是不要紧，我们是扩大解释，像扩大刑法的处罚范围，不是不是。但是是不是真的这样？他真的是他的特别规定吗？你来看这两条，其实我认为并不是哈。为什么并不是呢？固然今天一个董监事或者是高阶经理人，他做了一个非常规交易的行为。它真的使得公司受损，但是我们知道法益有很多种，有一种叫单纯性法益，有一种叫关联性法益，有一种叫重层性法益。举例来讲，比如说我在荒郊野外，我看到一个稻草屋，或我看到一个仓库，然后我就把它烧掉。好，这个在刑法的概念上一定是个什么纵火罪，对不对？因为不管是失火烧毁或者是故意烧毁，它一定是自身公共危险，是不是？好，那但是本身这个仓库或者是这个稻草的所有权有没有受损？也有啊，也有啊，这是他的财务受损。那这就很像非常规交易罪哈，就是他当然有可能造成公司财务的损害，我们特别就规定必须致公司遭受重大损。可是公司的财产是不是他最主要保护的目的？其实不是，因为他放在证券交易法里面。如果他要是的话，那一七三的后面第三款是干嘛的？一七三第三款不就是特别背信跟特别侵占了吗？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既然有一个第三款，那当然第二款就很明显，它一定不是它的特别条款。好，所以有很多部分可以来佐证。所以在我的解释上，我会认为非常规交易罪它其实类似重复性法益的概念。所以它保护的除了当然公司的财产必须遭受损，可是它不是这个立法的最主要的目的。它最主要的目的应该是这些人他会影响广大投资人的权，因为它是公开发行的公司，因为它是股票市场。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去解释它，那么一旦今天如果背信跟非常规交易同时构成的话，好，或者是说特别背信侵占跟非常规交易，那我会认为它可能应该是想象竞合。那当然东海大学问题是说，那想象竞合从一种处断两个行又一样怎么办？好，那个文章里面有，好，有请老师给你讲，就是一般实务上目前还是会避免，那可能就会看说你到底因为量刑还是不一样的，所以最后你量出来还是会有一种嘛。那如果真的都没有，就是看情节的轻重，但这当然是比较技术性的问题。好，如果有什么问题，我们会后可以再来讨论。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我讲的背信罪，它很有趣，是因为它是保护交易主体之间的信任关系。那么再来就是背信的关系会因为集团化的经营而导致不一样，这个是很有趣的。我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是一个力霸集团，我集团下有五间公司。那我身为集团的最高总裁，他可能是没有抬头的，他可能是一个公司，对不对？好，那我发现这个集团里面有 A 公司亏钱的，我就呢把 B 公司目前的盈余拿来补贴给 A 公司，这样 O 不 OK？ 我对集团来讲，我是追求集团的最大利益，可是莫名其妙被你拿到钱的 B 公司的股东是不是很倒霉？他为什么要被你拿来补贴你集团的？他在买的时候买的可是 B 公司的股票，他可不是买你集团的股票。还是我们应该要去理解说，当你买一个后面有集团的时候，你就要心理准备，他随时可能会拿去补贴。所以投资人你要自负风险，你要做好功课。我那天到晚只要看到有什么，就说投资人自己没有做好功课，我想说这功课也太难做了吧。何况现在企业并购这么盛行，我买的时候可能根本就不知道有一天他会变成你的集团里面的一间公司啊，然后他就会跟你讲说，那你可以卖掉。所以这个是很有趣的，所以我刚刚在讲说，你可能会讲说，哎，老师你是刑法老师，你怎么会这么多财经的东西？这个是后天自己慢慢去培养出来的。比如说，我其实没有受过完整的财经法训练，那因为赖英照老师是交大的讲座老师嘛，哈，所以他有开那个证券交易法的课，我就从他第一堂坐在他课堂上听这样子听下来，然后中间又拿着这个Fulbright 的这个research 的 grant 到美国去，继续从头修美国的证券交易法跟美国公司法，所以真的是从零开始哦。我在大学的时候完全没有修过证券交易法，然后自己想办法每一个月去阅读各种不同的商业期刊杂志，你就会知道说怎么可能要求读出那个投资人在一开始买的时候就预期到他有一天会变成集团公司里面的一家，而忍受着有可能今天他的盈余被拿去补贴
变为另外一个集团。所以就背信来讲，虽然你作为制高点的集团经理人，你是求集团的最大利益，可是对于这一个公司来说，你有可能你要求他的董事去做这样的行为，就有可能造成一个非常违的效应，这是有可能的。大家可以理解这个情况吗？好，好，所以再来我们来先看非常规交易罪跟背信罪所保护的对象。我们刚刚讲，以目前的实务上来讲，非常规交易罪他们并没有答应，他并没有扩及到所失利，因为如果说集团本来可以投资赚多少钱，而现在没赚到这个钱，你就要非常规交易，那太恐怖了，没有任何人可以当集团的这个董监事或者是经理人。但背信罪是包括的。此外呢，我们刚刚讲背信罪是需要不法意图的，而非常规交易罪是不需要。好，所以回来我们来看一下那个非常规交易罪的内容。我想这一点可能是我个人对于这个罪的一个小小的贡献啊。如果各位去看我们的实务，在过去的判决也常会发生一个状况，就是他会反推，他会说公司现在亏了这么多钱，显见前面做的交易是非常规交易，而且致公司受重大损害，它是个不利益交易。那这样这种导果为因的情况是非常严重的事，如同刚刚邵老师讲的，其实国际市场瞬息万变，谁能够预知第二天或下一周突然之间 ISIS 发动战争，或是美国突然之间在波斯湾 block 它的石油，或者突然之间这个美元暴跌，这些都是他没有办法想象的。如果他在前一个礼拜做这样子的一个这个交易的决策，在当下他已经善尽他的注意义务了，你可不可以在后面回来以后跟他讲说，可是你看现在赔了这么多钱，显见你当时就是使公司为不利益交易，就叫你不要买这个基金嘛，你为什么要去买国际原油基金呢？你看第二个礼拜原油大跌，对不对？害我们的这个投资拦腰被对半斩，可以这样吗？但是我们整个实务上其实对于什么叫不利益交易跟不合营业常规其实是没有定义的。那么我试图把它做出一个定义，所以这个也是没有学者做过的参考，包括非常规交易的类型，包括美国法，包括我自己的研究。我认为所谓的不利益交易是使公司在交易时承担过大的风险，也就是说不是不能承担风险，但是不能承担过大的风险，也就是你的杠杆那个太高了。比如说你公司的这个资本额本身就只有2亿，就你竟然去贷款20亿或者是80亿，那你说你还不出来就很惨啊，很明显就是过大就不可能。或者是说虽然这个东西值得投资，但所有的人都告诉你它的这个损赔率是非常高的，那高到如果一旦今天是赔率发生的时候，你公司可能会完全的就会被银行抵押，就全部拿走了，但是你仍然执意要做，这个可能就是使公司为不利益交易。所以你要以当时的时空环境去推断，而不是以后面他后来果然赔钱的去推断，因为后面那个赔钱的因素可能不是他事前可以掌握的。所以我认为说什么叫使公司为不利益交易，我认为是使公司在这个交易上承受了不当或过大的风险。那这个部分后来要怎么衡量，你可能可以透过鉴定的方式，比如说在当下一般的业主他可能不会是这样做，或者是鉴定说当时那个情况，对不对？那个情况如果他做了，可能公司就会遭受什么样的损害，可能可以提出一些作为检方来，如果要 accuse 别人说有不利益交易，至少要提出这样的东西，这才叫不利益交易，而不是赔钱就是不利益交易。那你会发现构成要件里它是且哦，非常规交易里面是不利益交易且不合营业常规，并不是或哦。好，那法律如果我们按照一般的法律解释，它有文艺解释，对不对？好，有历史解释，好，有这个社会学解释。首先，当然第一个你一定要从文艺解释嘛，文艺解释不通，你再去寻找其他的解释。好，所以其实研究每一个议题都是非常非常有趣的，然后可以拓展你无限的视野。你可能会飞回去翻，像我非常会教的时候，就回去翻那个当时立法院的公报，去看他的立法理由。那什么叫做不合营业常规？营业有常规吗？就像前一阵子这个医生控诉我们法律人说，动辄把他们起诉或者是让他们赔高额的钱，那他们说这样实在太可怕了，所以他们决定在医疗法里面写说，除非他们的医疗行为有重大偏离医疗常规。好，所以常规这两个字最近常常出现。好，我可以跟各位讲，各位有常规吗？你每天日常生活有常规吗？像我就是一个完全没有常规的人。所以我有时候今天可能走这条路上班，明天可能走那条路上班，今天刚好心情好就想喝个咖啡，那今天我突然又想吃豆浆，我是一个没有常规的人，那怎么办呢？好，所以这时候
立法者啊，福泉他就已经定在，他是构成要件，就是说有个东西叫营业常规，所以这个也是另外一个可能检察官要去说明的。你要 accuse 别人非常规交易罪，你就告诉我好吧？那他这一行的常规是什么？比如说他是房仲业者，房仲业者总有房仲业者的常规吧？你就光问问一下总会知道，对不对？他是设计业者，他这一行做交易的常规是什么？不动产买卖。对不对？或者是哎，这个无形财产的建价，你总而言之这一行一定会有它这一行交易的一个常规，对不对？除此之外，常规还有什么？我们刚刚讲是这一行的常规，常规还有很多是已经定在法条里的，比如说公司法规定股东会要如何开，这个就不是常规，是法规了，对不对？所以法规当然是一种常规，董事会要怎么开？哎，董事你自己碰到有利益冲突的事情，你要讲，讲完你要回避。对不对？好，那表决要怎么表决？过半，对不对？你要做议事录嘛，这些东西都是法规，所以不合营业常规指的应该是它有行之有明文，或者是该产业、该行业、该工会已经行之有年的一种习惯，或者是法律我规定的一种程序。好，所以非常规交易它应该是前面那个部分是使公司承受了不大过大的风险。而且他的这个决策行为，因为我们现在非难的是决策行为啊，就是你做了一个决策，你是负责决策的，你没好好做哈，你使公司承受不当的风险，而且你还不合营业常规，两者都有，你才会非常规交易罪的客观要件。而且要注意，它还有一个结果，对不对？好，所以非常规交易罪要构成，理论上是不容易的，因为第一它是身份犯，你又不符合这些身份，除非你有刑法的你是共犯的概念。各位知道对不对？我虽然不是这些身份的人，但是我跟这些身份的人有犯一个联络行为的分担，我就一起进来了，好，所以我成为你之后，或者是哎，我其实对于这整个因果流程的操控比这里面的人更大，对，因为我们的你是共犯是讲这个因果操控的概念嘛，对不对？比如说总统夫人虽不是总统，他没有这个身份，但其实从头到尾都他做总统是他的傀儡，对不对？好，所以这种情况，他对，当然他就是你是共犯嘛，好，他的这个对于整个贪污发生的这个影响力远远大于总统。好，那你说这时候他只能做帮助犯，这太奇怪了吧？好，他的因果因，这总统只是他的傀儡，好，所以他其实是可以用刚刚我们讲拟制身份的概念，好，所以非常规交易罪讲，第一他是个身份犯，第二个他是个结果犯，第三他必须要使公司承受过大的不利益风险，而且不符合营业常规，所以这样看起来他其实不那么容易达成啊。好，那我可以理解那个就坊间有些学者他可能认为说。很怕随便入公司，所以就主张说他是这个背信罪的特别规定，因此还要再加上不法的这个意图。那我是觉得其实如果你能够这样解释，他有意图其实没有差、哦。而且我也不认为他是背信罪的特别规定，所以当然这个是我自己个人的一些学说跟定义，就是仅供各位参考。好，那么再来一个哈、哦，可以跟各位提的是最近的很新的例子哈、哦，为什么？因为今年的最高法院台上是。104年台上是1003号刑事判决才又来讲一遍，就是前一阵子的潮流不是这样子，前一阵子的潮流是这个98年台上是6782号，100年台上是3945号，好，这两个解释，但是最近不是，最近是各位看到这一个交易有两种，一种叫真交易，一种叫假交易。我就说哦好，假交易就是根本没这件事情，比如说在恩龙案里面，恩龙是个能源公司，花旗银行买了3艘恩龙在奈及利亚的油轮货轮，大家觉得很奇怪，花旗银行 Citibank， 请问跟卖油有什么关系？为什么买它的油轮？明显这就是一个假交易，这几艘油轮只不过是移到花旗银行某个地方某个仓库放一阵子，他租个码头，那让恩龙可以在账面上把这3艘油轮怎么样卖掉了，所以他就有钱进来了，有收入嘛，所以让他账面上的数字盈余好看一点。所以按照这个最高法院分成交易有两种，就这种就叫做假交易。那真交易是说真的就是买了，然后花旗是真心诚意的要买，他可能打算投资油轮事业，或者是打算跨足运输业 whatever， 那但是买的时候呢，恩龙呢贱价卖出，好，所以在最高法院的概念就是交易有两种，一种是虚伪交易，就是大家好，我们这个虚伪通谋律师表示，大家就是假装这个做个样子而已，其实根本就没有交易的发生，好，到后来其实真的目的也不是为了交易。另外一种是真交易，就真心诚意的，有一个真的是愿意买，一个愿意买。然后最高法院就说呢，我
我们一七一条的非常规交易只限于真交易。就有时候中央法院他为什么会跳出这个结论，我也不晓得。第一，他为什么要分成这两种，我也不晓得。好，就是不知道是什么样子的，也许有可能是律师。好，我觉得律师有时候也是很这个 creative， 他可能就会说，哎，那我其实是不适用这个啊。就最早的时候是不可靠，因为你可以看得出来，其实在驳答案的时候，他并没有这样分，因为驳答一大堆假交易，哦，他很多就把东西卖到海外，很多负债隐藏到海外子公司，都是透过假交易，然后根本那个交易就不存在的，然后边假交易边洗钱边藏东西。所以各位要知道，我们法律人到现在很多的概念跟事实社会生活是不一样的，是很脱节的。我们到现在的洗钱防治法是我看过非常落后的洗钱防治法，我们的旋转门条款是全世界最落后的旋转门条款，我们的没收扣押追征追缴抵偿是一个非常非常 favor 犯罪人的没收扣押追征，一个只要犯罪人死了或逃走了，你没有主席就不会有抽屉，就不能没收他。在很多国家是匪夷所思。然后我们的洗钱的概念还是想说，有的人干了一票，然后拿了一些不法所得，然后去把它藏在某些地方。我们的想法就是这样，有阶段性的，好，就是一件事情做完以后再做另外一件。拜托，现在什么时代？现在所有事情都是混在一起的，没有一个叫做我做完一件事以后再来洗钱。甚至有时候洗钱可能是他做这件事情里面重要的手段之一，因为不洗他就没有办法去 cover 这个东西。哦，所以有时候就是我可以了解啦，不管是检方或辩方，有时候就会觉得说，哎，为什么感觉跟法官好像没有办法沟通的感觉，讲不通哈，因为他的想法、他的概念，他是。如果他从来都没有看商业的时候，他完全不知道现在社会已经进展到什么样子，这都是很恐怖的事情，所以请大家一定要记得，千万不要变成这样。所以为什么今天最高法院会突然之间去分这个呢？我其实原因不可考，但是你会发现，他说交易有两种，今天要调入非常规交易的必须是真交易，如果是假交易就不能调到非常规交易。那我就很好奇，那请问假交易要怎么处理？他就认为假交易不是交易啊，各位可以看那个，就是如同于此项攸关法律事要之重要事项。那我们就说，那如果他不是交易，那这个人做了假交易，那结果到底是什么呢？那他就说要看看他有没有其他诈欺、背信或欺骗。如果都没有，没有就没有啊。假交易只不过是他可能要做后面犯罪行为的不法之前行为啊，因为他后面要做可能是洗钱，可能是掏空，对不对？可能是其他的。那假交易只不过是他前面铺陈的一个前行为而已。那既然没有办法落入真交易，就绝对不会变成非常规交易。所以这个也是我个人觉得值得大家研究的。我不晓得这次题目辩论里面有没有讨论非常规交易是否因为真交易，我觉得这也是非常有趣的题目哦。那你可以看到最高法院的见解有改变。那我个人呢，我个人会认为真的很奇怪，因为我觉得他的理论完全无法说服我。我就觉得当然假交易也是非常规交易，因为非常规交易有它构成要件嘛。你只要拿进去函是构成要件不合，他还是不会沉罪。可是为什么一开始的时候要把它排除呢？这完全没有任何的理由啊！好，所以它当然是个交易。那它这样子假交易是不是一个非常规的情况？我们还是可以用是否使公司承担不利的风险，那是不是使公司遭受重大损害？如果根本就不合资，构成要件不合资，你就不会成立嘛。可是你不需要一开始的时候就说它完全不在非常规交易的范围之中。好，那么。当然，这边有一个关系企业的，各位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刚刚讲公司法其实是有提到我们刚刚讲的集团经营的概念，可是他要求你说你要回补，如果你没有回补，致从属公司受有损害者应负赔偿责任，所以要注意，如果并不是说一开始他去挖东墙补西墙，就立刻说哦，你这是非常规交易，或者是哦没有非常规交易，这是背信，要注意的是，如果有可能要适用到证交法，必须是控制公司位于补偿，那么从属公司他可能也没有积极。那就造成这个损害就是不断的延续下去，那这时候才有可能会是非常规的。如果它是符合公司法的369之4这样子的条文，在集团企业内部经营的话，其实这个是还好的，因为它的目的并不是以损害公司为目的，它只是在做一个企业经营的一个调控。好，那至于非常规交易，因为我其实在那个法官学院跟检察官受训的时候，我讲金融犯罪，我是讲4个小时，所以。就今天尽量的浓缩，因为当然背信罪跟非常规交易罪是这里面非常重要的条文，但是因为我们在讲的时候，很多的时候它跟其他的条文也会有 interaction， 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在会后再来讨论。那么主要的就是刚刚如同赵老师提到的，其实在美国法上所谓的受托义务分成忠实义务跟注意义务，那么忠实义务其实是没有商业判断原则的适用的，因为它讲的就是利益冲突，你既然一开始你这个人就是
不是 for the best interest of your company， 而是 for the best interest of yourself。那你就已经违反了这个 fiduciary duty 里面的 loyalty 吧？你既然这个不是你的钱，对不对？你只是受来必须执行这个 routine 的这个 daily 的工作，然后做一个经营决策。那你应该最重要的是，所有的决策应该 for the best interest of the company， 因为你是受这个公司雇来的嘛。好，结果你并没有，你中间在做 self dealing， 对不对？你中间其实是在做图利你的这个家人，或者是图利你的这个。这个配偶所开的公司，好，独立第三人，所以这个时候忠实义务既然已经违反了，根本就没有商业判断法则的问题，好，这个也是另外一个国内，有时候你会发现刑事抗辩，那当然我们也可以理解，抗辩当然是多多益善嘛，好，我自己做律师的时候也会啊，就一股脑儿先把所有抗辩都写上去，反正法院慢慢看，他如果被我骗了也是他笨嘛，好，所以我当然就是尽量这样子啊，可是你会看到说有的法院真的是没有明察秋毫，就他就会写说这个时候 OK 就开始讨论经营判断法则，你完全就被牵着走。事实上，忠实义务的违反并没有经营判断原则的问题，你注意义务的违反才会有，注意义务违反是决策的那个时候，我们在举证责任上推定董事已经尽了他能做的注意义务。好，那为什么美国的德拉瓦州要发展出这样子的经营判断法则？它主要是希望大家能够尽量的来参与公司的经营，不要因为害怕被公司或股东求偿，大家应该会知道这个阶层的问题。公司对不对？公司里面其实它的 owner 是股东，对不对？那但是股东没有办法日复一日经营，于是请公司去成立董事会，由董事会去找专业的经理人来经营，是不是这样？那如果做董事、做专业经理人，天天因为经营上面的问题，很怕有一天他就被告了，因为这个时候可能被公司告，因为他造成公司的，公司是受害人，或者是公司他对于董事或经理人怠于行使求偿，这时候就会有股东的什么衍生诉讼，或叫派生诉讼。代位诉讼名字不一样，股东就说：“哎、欸，你公司为什么怠于对这些董事经理人求偿？所以我要代位来求偿啊！”好，可是这样对经理人来讲压力何其大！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美国法上它有很多词都是有它的意义的。比如说，他给董事的那个薪酬，他会叫 compensation， 他绝对不会说这董事的 salary， 对不对？或董事的 payment， 他会说 compensation。为什么是 compensate？ 有 compensate， 你为了做这件事情，害你其他的事情不能。导致你少赚了钱，所以用这个钱来 compensate， 这样可以了解吗？好，所以一般董事他可能他有做别的事啊，好，他这个他不见得是 full time 的，比如说像独立董事，他可能是一个老师，他可能是什么史丹佛商学院的院长之类的啊，让他来做。那但是他做这个，哎，他还是可以领到他的 compensation 啊。所以美国法上面，他达拉维尔州它是一个非常 favor 公司经营的一个州，好，所以他发展出商业判断法则，但是请注意。商业判断法则，所谓的 BJR Business Judgment Rule， It is a rule in the courtroom， It is not a rule in the boardroom。 请注意哦，商业判断法则不是董事会做决策的时候应该有的法则，这一点到现在坊间的书或甚至是法院的判决有时候都还会弄错。在美国 BJR 它是一个举证责任的法则，它只是告诉你如果今天董事因为被控告违反注意义务的时候，首先推定他注意义务是已经的，所以原告你今天要来告人家违反注意义务，你要先推翻这个推定，那真的不是加重了这个原告的举证义务，那就是为什么在美国股东要做代位诉讼很难，因为有个 BJR 这个大石头挡在前面，你要怎么判断说他那个时候是没有经注意义务？他可以把所有报表拿出来跟你看，因为我都分析过，然后我已经请专业的鉴定告诉你这个价格就是这样，然后我也请了这个风险投顾公司告诉我说那个风险是 affordable， 所以就这样已经注意义务啊。所以为什么美国这几年看到所谓的华尔街弊案，美国联邦检察官这么积极的在做财经犯罪的侦查，这个就是美国很多的学者他观察的，叫做名弱行浅。如果投资人今天没有办法从民事来获得求偿，生命会找到出路，他就会用占领华尔街，比如说革命的方式 ，occupy 就是抗议，对不对？好，不然就是用刑事，会非常原始的硬暴心态会出来。好，所以美国自己这几年他自己也在很挣扎。其实讲真的，如果没有弹性的融资，没有自由化的资本市场，第一台苹果电脑根本不会出现。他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环境，所以他可以鼓励创新，
新型的这个事业可以很快的起伏，然后很快的上升，很快的制造。但是同样的，另一方面，它也在负担这样子的一个弹性或者是高杠杆的财务政策下市场的波动。所以它尝到二次贷风暴，尝到2008年的这个信贷的问题，然后尝到美国财富严重的分配不均，尝到很多公司里面它不专注本业，它只想要让股票的数字不断上升，因为董事的酬劳来自于股票的指数。其实台湾如果在一些大型的公开发行公司会有类似的情况，所以请大家要注意哈。你说我自己从来没有买过股票，因为我觉得我的心脏负荷有限，我没有办法这样瞬息万变。但是如果按照我做财经提法这么多年的经验，什么样的公司是有问题的，你稍微注意一下。如果今天他开始不专注本业，就要小心。台湾最早有一间非常有名的公司，也是立案的实例，叫做东龙五金。我想各位可能有听过，你 Google 一下就知道。东龙五金其实是一个非常有名的造锁的公司，它拥有亚洲非常多钥匙跟那个锁的那个专利。所以他如果好好做他的本业，其实不得了。但是你会发现他开始有了一点钱，他就想要投资，然后投资转投资，然后成立新的创新创业公司，开始烧钱。那到财报上面不能看的时候，开始焦虑，就觉得糟糕，在市场上的股价会低迷，于是就开始第一个谎出来，他要圆，对不对？他不能让别人看到他经营的危机。然后这边贷款又这么高，所以开始有造假的财报。然后再来，这个公司内部的人开始想说，完了，公司要倒了。好，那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要做一点其他的事情？于是就有内线的消息，不管是要卖，或者是要买，或者是要被别人并购，哎，开始就有内线交易，对不对？然后在交易的过程里面，又来操纵一下股价，所以几乎所有的这个证券交易法条就会用上。所以简单来讲，国刑法的那个诚信服务诈欺罪，这个有机会，各位如果你很想看的话，你可以看越战法学，我有连载的2期，好，就是。Honest Service Fraud， 所以各位要知道，它不是没有背信罪，它有它只是叫诚信服务诈欺罪或诚信服务舞弊罪，美国其实也是有的，类似违背职务的这个罪。好，所以呢，简单讲就是说，我个人认为，商业判断原则可不可以在背信罪里面用？背信罪里面有困难，因为背信罪我们要求不法义务，所以一旦他今天有利己或损人的意图，其实他就已经违反忠实义务了，所以你很难。那当然有人会说，那我可不可以用商业判断原则来反推说我没有背信罪的意图？ Of course， 你可以这么做，但是在刑事里面，我们刚刚讲商业判断原则，它是民事的推定。那刑事上，原告本来要尽到就是100%的 beyond a reasonable 的责任嘛，所以当然你被告可以提，但是会不会因此而影响你任何举证责任的分配？其实也是不会的，大家这样可以了解嘛，好。但是我会认为说，在背信罪里面适用的余地是比较低的，因为它本身有意图。概念，它其实是忠实义务的违反。那非常规交易罪，由于它并不需要刚刚我们讲的利己或损人的利益，所以 maybe 它可以在非常规交易罪里面作为一个法院的参考，就是说在当下，其实我们是非常努力的，已经尽了注意了，可以提出种种的证据来。但是也如同我讲的，一本非常规交易罪，它也是一个刑事的犯罪，检察官一样要证明到 beyond reasonable doubt， 所以你提也只是仅供法院参考。那不是说不能提，但是说真的，你要说去影响所有的构成要件证例什么的，其实也不是。那如同我说的，请注意 BDR 它是一个举证责任的概念，你真的在 Boardroom 里面你要做的程度比这个高太多了。所以最后的结论是什么呢？结论就是，其实白领跟财经犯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学科，那它也是一个非常值得发展的法律的领域。然后它需要什么样的人才？我觉得它需要有跨领域整合，然后对商业活动非常的就是有兴趣，然后对产业的趋势变化，然后有这个关注，这样子的人来投入。那台湾的法学发展，其实在这几年来，我觉得有非常多不一样、多元的变化，我觉得这是好事。那么我个人从来没有想过会走入学界，因为我一直觉得我自己是一个很好的实务界的工作者，然后我也很研究实务的工作环境。那么，但是因为我一直觉得。以前我做实务的时候，有时候会有点无力感，因为我会觉得实务工作，我也很敬佩第一线的实务工作。我觉得怎么能够日复一日的做这样做，然后还有 passion， 因为我觉得做老师的好处是在于我们其实会在第二线，然后我每天看到的学生会让我觉得有hope。我觉得目前就是台湾应该做的是缩短实务跟学历的差距，
那我也常常在法官学院或者是资讯组鼓励学生，鼓励律师。我觉得最重要的，其实你就是最好的 researcher。你不要去认为说我是 practitioner， 所以我没有 research 的人。其实你可能没有 research 的时间，但是你绝对有 research。我其实你看到美国最优秀的学历，很多都是联邦的大法官，很多都是 court of appeal 的法官，很多的是律师。你知道美国联邦法官里面的 Ginsburg 非常有名的女律师，她当时很多美国的 equal protection 的案件都是她在当律师的时候去 fight， 那后来她成为联邦的大法官。所以职务工作者要妄自菲薄，那学者更应该要深思反省。就是常常很多职务工作者告诉我们说，我其实很想知道一些东西，可是没有人在研究。That's true。为什么？因为我们目前学界的各方面评量一个学者，或者是他身份，或者是他的优秀与否，他的东西都是非常抽象的。他可以写那个，50年前跟现在完全看起来不会过时的题目。如果有这样的题目，当然你就不会进步。我不是说不能未遂，不能研究，当然你可以继续研究，不能未遂，或逆转的构成要接触，随便好，或者是保证人的地位。你可以做这些东西研究，但是明明有这么一大块的东西是没有人研究的，为什么不研究？我曾经看过，我的老师他有次受一周刊的专访，他特别提到，他说他很生气，他觉得他这一生致力要去做的就是去liberate 这个institution 里面的人。他说，你看一个人，他伤害了一个人，都被判了10年有期徒刑，可是，一架飞机掉下来，因为维修不善，死了300多个人。企业主却可以没事，企业还是照样接。所以我们为什么会对这个人如此的苛刻？他这一生的努力重点就是应该要去解救这样子不公平的情况。我看到他这一段话，我心里的感觉是没错，但是老师，我选择了不一样。我去看的是那300多个死的人，你的企业有没有尽到你应该尽的责任？这就是财经刑法存在的价值。能力越大，责任越大。我们需要更多的法律学者投入财经刑法的研究。那么我们希望企业能够蒸蒸日上，但是我们希望企业能够有他应该尽的社会责任，至少应该受罚。你不是不能挑战现行的法律，因为很多法律可能是搞清楚的法律原定出来的 ，that's fine。但是你企业有没有做到？作为一个企业，你存在在社会，你也是一个社会跟世界的公民，你有没有尽到这样的责任？我必须讲，在台湾很多企业还没有。所以我们在做非常规交易罪跟背信罪的研究的时候，我们除了要注意，其实整个内容很重要的是，整个证券交易市场这几年的重心其实是在资讯，所以你可以看财报也是一个资讯，这个内线交易也是一个资讯，对不对？操纵股价也是一个资讯，它是制造股票活络的表象，它也是一个 information， 它 sending a wrong information。那么像非常规交易罪这样子的一个法律，它跟171的第三款，还有它跟刑法之间的关系。这都是未来各位如果有是在做企业财经法律的这样的诉讼案件一定会遇到的。那很期待跟大家一起进步，一起成长。我自己也还在学习跟成长的范围，所以今天上午我也会留下来继续听。好，那徐永清老师跟我其实上半年的时候在交大就是开白领犯罪与财经刑法一起开，就一位从这个学理上的观点去讨论，一位从实务的观点去讨论，所以我也很期待他下午从实务的观点来讨论这个背信跟非常规交易罪。那时间的关系，很抱歉，有些包括你没有讲到，但是我想各位有兴趣，应该都可以从文献里找到答案。那么祝大家辩论比赛圆满顺利成功，谢谢。谢谢林志杰教授带来精彩的演讲。